新发现个 bug， 这里边你看看，全是水，流不出去。今天用这个给它做个手术。这车辆改装你谁都不能信，就得是自己多上心才行。新发现个 bug， 这大 bug。天热了嘛，天热以后呢，我每天开空调，我倒是看后面一直在往下滴的水，我觉得那就是正常呗，因为有冷凝水嘛。但是今天我把这柜子打开以后，我发现，哎呦，这里边你看看，哇，全是水，流不出去。然后找原因，后来一看啊，这个空调的冷凝水流水孔在这个位置有2个，那个冷凝水的管它就给我封在里边了，那是要流水的呀，那怎么办呢？它应该从这儿通下去，然后下面打个孔，这样才行。或者是有一个90度弯头下去，从侧面开个孔，可能更方便一些，这样也不会影响里边的储物空间。你看看，我这2个宝贝炉子都是油炉子，没有了，2个油炉子。都被泡了，然后上面上了好多锈，尤其是里边弄得锈迹斑斑的。不过刚才我都擦出来了。遇到事情不要慌，别生气，稳住。把那个出水孔改一下，把那个储物箱侧面开个孔，然后让那个管啊，把那个空调的冷凝水排水管引到车外面去。用这个，甭管你会不会，这装备得齐是吧？今天用这个给它做个手术，怎么样？完工，把空调的冷凝水的管重新接了一下。空调是多美达的直流变频，然后下面是冷凝水的脱水盘，能看得到吗？看不太清楚是吧？然后所有的冷凝水呢从下面排出来，之前呢就从这直接流下来了，所以这里面积了好多水。现在呢我在两边开了2个孔，有一共是2根冷凝水的排水管，然后在这边接个管从这儿探出去。看看管接出来的效果，就是白色的管太难看了，回头喷个漆。就别换了，太麻烦了，喷个漆吧，没有任何问题。这白色管你知道哪来的吗？我说你可别吱声，我把我妈那洗衣机的那个进水管给剪了，洗不了衣服喽。回头再给她买一根吧。